清鼻涕能有小青龙汤，咳嗽能有桂枝汤加平胃散。各位，平胃散是治咳嗽的好方。有人说，平胃散不是治肠胃的吗？我告诉各位，老医师的秘诀，治咳嗽常常开肠胃药，尤其是有痰的咳嗽。为什么？因为李宗子讲过一句话：肺为除痰之器，脾为生痰之源。平胃散这种药看起来治脾胃，其实把痰去掉你就不咳了。